我先把所有之前做的东西呢都先藏起来，因为手如果照这张图做，其实并不好做哦，而且这个到时候架骨架控制器非常难架，所以呢就先把它全部藏起来。藏起来以后呢，先切到上视图哦，这边先用把中文输入法切到英文输入法，按 T 切到上视图，top，哦，这边就先切到 top，切到 top 以后呢，这边先交一个 box 出来。这边可能按 P 吧，切到透视图看一下好了。那再来呢是它的切割哦，这边有一个 wireframe override，我需要 edge face 一下 default shading，edge face 打勾，再来是开它的 segment 切割，因为这边要有四根指头，所以切四块。四块切完以后，再来是这边要长大拇指，所以我这边呢先切一块两块，差不多，对，差不多这样子。所以这边是长大拇指的面，这边是长四根指头的面。那再来切到上视图，我现在需要稍微转一下角度哦，这样好了。再来呢，这个地方呢，我想要切一条线，这个等下再切好了，先从上视图调。而且你们搅了一大堆模型，都是 editable mesh，根本不是 editable poly，所以其实看得出来，根本是不是从在 Max 里面做，一看都知道。好，这边呢，现在切到移动工具哦，先把这个手掌的形状先调出来。哦，其实有点不太懂哦，拿别的东西、别的同学东西来搅的，为什么不把改的看不出来嘞？为什么这么明显呢？是觉得我不会看吗？我是蛮好奇的。那拿那个网络上抓的那个更明显啊，那个一看就知道程度差太多了。还有那种就是书上面的那个范例的，也拿来搅啊。那你要做假，你也做得好看一点，不要让我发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边呢，现在在切哦。这边呢，现在要切的是，就是因为手指头的断面呢，是应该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八边形，所以这边要切一刀，这边要切一刀，所以我现在呢选线。这边呢用Ring 好了，然后再来是 Connect，这边一样选线 Ring Connect 选线 Ring Connect 选线 Ring Connect，而且也明明就说要拆 UV，一堆都没拆哦。Ring Connect。这个先不要切好了，这个应该是要先切这里啊，Ring Connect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要做手指头啊，先拉一个方块。这个方块呢，我们现在先把它的 segment 先调一，再调它的 width，就是 length 好了，OK，width，height，这边切到 modify。那因为这个指关节三节嘛，所以我们再就是这样子。再来呢，是从这个角度去看，我们现在呢先把它转可变级多边形了。
其实你明明上课从头到尾都是用 Poly，结果你们一堆人缴那个 Mesh，会不会太明显了？而且那个布线已经密到，就是一看就知道根本不可能是自己做。然后做到这里，然后再那是选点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要把 front、left，所以应该是要切到 right。这边呢，先把指节的长短先调一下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要调它的粗细，切到 perspective，这边呢先调一下粗细。OK，这节可能。稍微调一下指节的高度，就稍微旋转一下好了。转的时候 angle snap 关掉。好，再来呢，就切一切。好，切到上视图。好，这边呢，中间的面先删掉。先做到这里吧，那画面先还给你。